阿弥陀佛，大家好。今天呢，跟大家谈谈关于忍辱的话题。我们都知道，学佛之后呢，六度波罗蜜当中有一度叫做忍辱波罗蜜啊，忍辱度。那么修忍辱呢，也是菩萨，我们从凡夫到菩萨，到最后成佛之间必经的一个过程。那平常哦，作为初学者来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尤其是作为大乘菩萨来讲，就要做六度万行。所以呢，我们平常在生活当中就要去努力的调心去实践。所以呢，我们首先就要知道忍辱它真正的意思，这样子呢才能够帮助我们的修行。有的人呢，他会误解忍辱就是憋气啊，就是有一些怨，有一些恨，或者说有一些结，都是闷在心里面。这种忍辱呢，这个其实不叫忍辱的，就是忍气吞声啊。实际上，他并没有把这个气或者说这种怨化解掉。真正的忍辱呢，应该是就像狮子啊对待一些野狗的挑衅、咆哮一样，他会毫不在意的。我们之所以发脾气，是因为我们自己内心不够强大，我们觉得我们自己的受伤了，不管是尊严上面也好，人格上面也好，反正我们觉得自己受伤，那么会觉得受伤，就是因为我们内心不够强大的一种表示。而修忍辱真正的来说，并不是对眼前的境界的一种妥协，而是为了更高远的一种目标。所以如果不懂得用智慧去超越的话，我们盲目的去用凡夫的这种世俗的想法的这样子去忍，只会变成一种抑郁症，或者说像阿 Q 一般的这种自我欺骗而已。一般来说，凡夫的忍辱有六个层次，也有说五个层次或四个层次，不管这个都是一些忍辱上面的分类。那么凡夫以上的到了菩萨境界的忍辱，还有另外一层境界，那我们今天不在这边谈这个部分。忍辱的六个境界、六个层次的话，首先第一个叫利忍。什么叫利忍呢？就是用力量去忍，也就是说别人无缘无故打我一拳，或者是吐我一脸的口水，我们当然会生气啊，我们会觉得很冤枉啊，会觉得你干嘛这样子。然后有时候我们控制不了自己，但当我们有个正知正念想到我是修行人，我不能跟他一般见识，这样子努力克制的时候，我们就不想报复了。所以他打了我，骂了我之后，我没有去报复他。但是这种忍呢，是用压抑性的，用力量的去把它抑制下来。所以这个呢叫做第一种力忍，它也只是第一个层次。第二种层次呢叫做忘忍，也就是说把它忘记了。有的人他们说做人不要太聪明啊，最好呢这个不该记得就跟他忘了啊，就类似这样的意思。一些烦恼啊，一些小事啊，该忘了就忘了，这样人会活得会比较快乐。所以呢，有的人他是度量很大也好，或者说呢他比较不去斤斤计较。所以当你对我当别人不管对他责骂，或者说呢做一些伤害的事情的时候呢，很快就会把这些事情忘记。就像过去宋朝的时候，有一个宋襄公他手下的元帅，然后把敌人的元帅抓了过来，然后呢结果宋襄公他要自己把这个敌人的元帅都给放走了，然后元帅就很生气的说，哈，我这么辛苦的把他抓来，你去把他给放了。所以呢，就在宋襄公的脸上吐了他，就是吐了他一口口水了。可是他呢，觉得这个度量很大，唾面自干哈，他就擦都不擦，让他自然的风干了，反正就随风而去吧，就忘了。这种呢，又是一种进步，就是说他已经不在这个事情上面去执着了已经可以让他遗忘了。那么这个是第二种层次，第三种层次叫凡人。也就是说，当别人对我的
指责，或者说是无理的一种挑衅，种种的事情，自己会去反省，这个问题是不是出在我自己的身上，是不是我有不对的地方，或者说是不是我之前对他的态度不够好，还是呢，反正总之就是会先回到自己的身上去找问题，一定是自己的智慧不够啊，自己的品性不好啊，福报不够啊，或者是我自己的业力啊，才会导致这样子的原因，这个叫做凡人。以上这三种呢，第一种、第二种，就还是我们刚才前面说的，属于那种，第一种是最明显的，就是实际上它就是一种忍气吞声的人。第二种呢，表面上已经不是忍气吞声了，但是呢，是不是真的已经健忘了，还是说这种小事还是留在心里，这个还是有待去观察的哦。有些人他好像是表面上是遗忘了，可是等了过了若干年之后，或者是过了一阵子之后，他会把所有的小事又全部都死灰复燃的就记起来，然后呢，最后的一根导火索，然后会把陈年往事所有的斤斤计较的全部都爆发出来。这个的话呢，那可能就是他只是表面上的遗忘而已。只有到了第三步，他会反观自己，追求自己内心的问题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才是真正进入到了我们说佛法上面，可以用佛法的方式去反求诸己，反观内心。我们知道佛法是不在外求的，所有的佛法呢，都是为了调心的法门。那么以更高深一点的 法门来讲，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一切的世界人事物的一种显现，或者说一种怎么样的景观，实际上都抉择于我们自己本身内心的一种投射。这个从唯识也好，从中观众也好的这种讲法来说，所以实际上呢，从内在去追本溯源，就已经开始呢迈入了这个佛法的这种方式。那么第四种是观忍，这个的话就已经用上了这个《金刚经》啊，或者一些讲空性的法门的一些道理。比方说有人来侮辱我，然后呢，我们会想这个侮辱也是原生原昧的，不管是受侮辱的我，还是这个侮辱的本身，还是说这个做侮辱的事情的这个对方，全部都是空性的，就是有这种三轮体空的方式。然后如《金刚经》所说的，或者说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的，如梦幻泡影的这样子的方式去用空性的角度去化解，这样子一关照之后呢，我们就自然而然的这种执着，不管是对人的、对事的这种执着，就能够化解。这样子的话呢，就更深一层的，就是运用。第五种是习忍，所谓的习忍呢，就是说别人忍受不了事情，自己却很欢喜，因为我们知道，所有的六度波罗蜜它都是要建立在有对象，有这样子的对象上面才有办法去圆满。这个圆满不是说对境上面圆满，而是我们借由这种对境能够圆满我们的心，让我们的内在逐渐的强大起来。所以娑婆世界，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娑婆世界虽然是非常苦的，非常污浊的，但是为什么菩萨们那么喜欢来娑婆世界呢？原因是因为娑婆世界众生，第一最可怜，第二呢，这么多的五毒五浊恶世当中，他们可以最快速的去圆满他们的六度万行、六度波罗蜜等等。所以对像菩萨来讲，当然也是很欢喜有人骂他，因为他们就会觉得哦，有这样子的机会可以去修持忍辱波罗蜜了。以前我们听我的这个宝上师恩师啊。这个仁增千宝仁波切他提到过，他的上师翁珠仁波切以前就会，他是一个非常修菩提心、修慈悲心非常好的一位上师、一位师父，可是他身边带着一个侍者，却是一个脾气非常不好的人。那么那个时候呢，我们宝上师有问过这个翁珠仁波切说，为什么身边要带这样子一个随侍呢？翁珠仁波切跟他回答很妙，他就是说，因为我这样子的对境，我才有办法去修行，我才有可以去修忍辱波罗蜜的这种机会。所以习忍就是这个样子，当有人给我们制造麻烦、制造痛苦，或者说一些挫折的时候，我们会很欢喜的去感恩这个给我们制造
这样子机会的人，我们把它看成是一种菩萨，那么这种忍辱共怖当然就是更上一层楼了。第六种就是要持忍，持忍就是说不止欢喜而已，而且呢我们还会悲怜，就是对对方觉得可怜。也许这个对方不知道他自己在做什么，他们只是情绪，他们的业力，他们的这种随烦恼随波逐流的跟随的烦恼驱使而造作了同样的这样子的业障而已。所以我们自己不仅不会生气，我们会感恩以外，还会去怜悯他，觉得他很可怜，我们会想要设法去度化他不一定凡夫的话不一定能够达到度化的程度，但至少是会给他一些开导或者说是想办法让他放下这样子的话呢，不仅仅是我们自身，而且还要能够去度人，那么这个就是菩萨的这种愿力了。所以关于忍辱的部分，在藏传佛教的这个《入菩萨行论》当中有专门的一品忍辱品，那么里面讲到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方式。那我今天在这边提的这个题目，说这个忍气吞声不等于忍辱，也不是说让大家就以后遇到事情凡事就我不忍，不要忍气吞声了该怎么样就怎么样该那个当下就发泄出来就发泄出来，我不是在这边当跟大家提倡这个，我只是说按照现在社会一个文明社会做一个文化人文明人的标准来说，我们肯定是要先三思那么这个忍，大家现在表面功夫都做得比较好啦所以呢在表面上应该都还是可以客客气气，但是这个东西藏在心里面，这种怨这种结还是要想办法用我们说佛教的佛法的方式去化解开来。前一阵子刚好有一个居士问我，他说呢他学中观，学我们刚才前面提到像这个金刚经啊心经啊等等里面提到这些法门，他说道理很深奥，可是在平常生活中怎么样去运用呢？我跟他说作为一个凡夫，尤其是作为一个初学的人，实际上这些中观的道理空性的道理的的确确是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不是那么容易去运用的，因为它里面讲的很深奥，怎么样金刚血印啊，怎么样离依应因啊，就是这种分析的方式，这种方式在我们当下遇到对境的时候，你这个时候才要人家骂你一句打你一下，你还要可以开始脑筋里面在想这个时候怎么打的是空性的，然后这个一切都是因缘聚合的，实际上我们没有这样子的反应功夫去想这种时间，这个是需要长期的训练跟一种串习才有办法达到的。那这种空性的道理难道平常生活中就不运用了吗？也不是的。我就跟他解释说，实际上呢这个最好运用的地方就在于说有一些内在的结，内在的怨，有的人他刚好是问我这个人的他的父亲十多年前往生了，那么他对他父亲有一些不能化解的心结吧，那我就跟他说这种心结作为一个修忍辱的人来说，实际上你只是表面上抹平了，你把它藏在心里的，但是这个结没有打开的话，这个不能算是真正的忍辱，也不能算是忍辱波罗蜜。所以这个时候最好运用就是你要去用有时间的情况之下，你就可以慢慢的去思维，我对父亲的这种怨这种结到底是从哪来的，是从他的心上面来，他身体上面来的。如果他的身体的话他已经不在人世了，如果他的心他的人也不知投胎到哪里去了，那么这个结这个怨为什么还会存在我的心上，就是用这种中观的道理的方式去慢慢分析，把我们这个心结化解开来，那么这样子的话呢才能够真正做到忍辱波罗蜜。所以今天在这边跟大家强调的就是忍辱的宗旨呢是要有智慧的，我们对长远的目标有为了达到成佛这样子的目标，所以我们有这样子的认识，我们要寻求更高远的目标的时候，我们就不会在意一般的
平常生活中的一些诋毁。进一步来说，一个有慈悲有智慧的人，他会看透对方的恶言恶行的背后，他罪魁祸首实际上是烦恼，是他自己的业力习气。那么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会升起慈悲心、怜悯心。那只有藉由真正的忍辱波罗蜜，我们才能够把自己的内心不断的锻炼调伏，然后显得越来越的强大。今天呢，简单跟大家的分享到这边，感恩大家，希望大家呢这个修忍辱波罗蜜都能越来越好。感恩大家，阿弥陀佛。